老师帮我训练那个听写的时候，我真的超挫折，我觉得完了。那个小六，哒哒哒哒哒，不对不对，三三，来再一个，我就不陪你玩了，快点。小七，对，很好啊，因为你不能指望老师给你弹这个提示板。小学上大学能不能毕业？哇，今天是9月2号开学日的放学，我已经回来了，我好累哦。今天真的很充实的一整天，因为我礼拜一没有早八，我是早上10点呢先上一堂系主任的课，下午是中文阅读与思辨，就是国文课。然后我们下午有那个新生有交通安全的讲习，然后再来就是晚上呢，我们就回到我们的系上。今天就是我们的音乐的基础测验，很难。我昨天晚上我有特别呢，就是跟我补习的老师，就是特别跟他求救一下，因为你们知道我不是结果又我认真学习这样子上来的学生，所以我很多音乐基础是没有的，所以我有在年初的时候特别请老师帮我补习，尽量就是把基础给打稳这样。昨天老师帮我训练那个听写的时候，我真的超挫折，我觉得完了，我觉得我很怕我在大学4年就是基础没有人家好，然后呢一路就这样子跟不上。我就是要把音乐系读完，怎么样？反正我就是要一直练就对了，要一直练。啊，我们这起步有点太晚。我一开始不想投资这个在你身上，一个原因就是因为要投资到手率太低。那个小六，哒哒哒哒哒，不对不对，三三，来再一个我就不陪你玩了，来快点。小七，对，很好啊，因为你不能指望老师给你弹这个提示板，我是都会一开始看你这样的 label， 我都会先弹提示板，然后我要翻脚都会啊，我也不要你写出那两个音啊，所以你的音觉的感觉是有的，祈求明天音程哦，不祈求你全对，你10个可不可以拿5个就好。反正我有时间跟他拼啊，我就是练这个。对啊，这个很耗时间，然后就是他的进步幅度太小了，所以就是为什么我不想投资在这一块是这个原因。没关系，我就练。音程就是，比方说哆来咪发嗦，哆到嗦它是几度，然后是属于什么样的音程，就是你要听出来，然后反正就是很考验听力，还有考验你的阅历跟理解力。然后因为像我小时候学琴，到中间有一段时间大概落掉了快30年都没有弹，所以我的整个听力就是听所有的音已经都跑掉了。不用，就是会生疏啊，好可怜哦。所以我觉得今天考试考下来啊，我觉得我都在乱写，就是我想要抢分，就能写一个是一个，所以我就乱写。我跟你说，那天我们听那个教官在讲大礼堂讲话的时候，全部的新生睡一片啊，我坐第一排，那个老师干脆直接走到我面前讲，哎，我就不能睡啊，我是胖手。对，一年4年都在这边吃，真的、哦。他们一年级到4年级，甚至硕士2年都在这边吃啊！你第一次看到我，还对，因为你这么美。没有啊，我是想说，姐姐问我是不是新生，真的好棒哦！你好聪明，你这边哦。中午的时候，我去学校附近吃了一间食堂，一个餐厅，那阿姨真的人超好，她让我有一种她在照顾我们学校的学生，然后当做自己孩子一样。然后他有跟我分享一个让我真的最感动是，他说他炒菜的油他不敢给我们用很烂的油，因为他知道我们学生就是要吃饱然后要健康，所以今天我吃了一个那个盐水鸡腿饭，然后小的就是85块，这也是很好吃，然后他用的油又很健康，所以我觉得以后我应该会常常去光顾那个美心食堂。然后我也很想知道学校附近还有什么好吃又健康的，因为我喜欢吃饭，对，我觉得不太喜欢吃那种加工的东西，尽量就是吃天然的。对，所以我今天觉得很有动力，就是吃到了一个好吃的饭。今天在交通安全的那个讲习的时候啊，有学生找我合照啊，我是真的有害羞啦，因为那是太热了，满身汗，害羞的时候又要告诉自己说，我要有自信，我要有自信。我们都40几岁了，还要告诉自己要有自信，怎么会这么害羞？不是，一切都太新鲜了，我觉得读大学太好玩了，真的太青春洋溢了。好，现在回到家已经也不是回到家了，我暂时住饭店，我家正在整修中这样子，所以我现在在等整修好了以后，我就可以回到自己家住了。对，我觉得读大学太好玩了。明天星期二是我的早八体育课，我最期待的体育课，所以我现在要赶快去洗澡，
该整理的整理一下，我今天一定要早点睡，因为明天六点要起床，因为我开车要一个小时。希望明天呢，满满的一整天的行程也是收获满满。哦，很期待！你看，开学就是这样子，充满了兴奋，很期待第二天。希望这一个礼拜都可以过得很充实。晚安。小贤上大学能不能毕业？哇，都没有人呢，这个时段还没有开是吧？没有人来用哦，好可惜哦。同学应该多来运动好吗？多运动，心情好，身体也会好。没关系，我们还是好好练琴好了。好，加油，这一首练好。啊，那个我同学要来拯救我那个复修的考试牌，其实姐姐这个牌很厉害，怎么办？慢慢练，很大力，用手指手指敲下去。多大力？敲的，哎，也不用到很大力啊，就打下去。啊，这样要练多久？这样练多久？一个多。对。啊，你要练多久？你这样练多久？一个人健美就要练一个小时。到一个半小时才能搞定。好厉害哦！你们都是这样练的吗？你也是这样练的吗？差不多。是哦。你们这样子弹，你都有耐心坐在钢琴前这样坐一个小时，喜欢就有耐心。哦。好惭愧哦，听着好惭愧，我都没有耐心。你说手酸怎么办？不会手酸。怎么可以做不会手酸？那时候手酸怎么办？手酸。摔摔，这个是一个杨老师教的，耸肩膀，然后因为这里我都会乱用力嘛，就让它扭到整个力一样，然后就耸肩膀，耸到最顶，然后丢下去，丢下去，就让自己变长，这样就爽了。好，我期待跟你们合作。对啊，小题大题钢琴，这是小题，这是大题，这是钢琴啊，我是声乐，可以跟你们一起合作吗？可以吗？可以吗？我们是英文课小组，也是音乐系小组。好好，谢谢。接手酸的，接手酸的。OK， 谢谢。如果你也想成为下一位爆红创作者，请打开下方资讯栏连结，一起来投稿吧。